九重天，云海间，风云舞。数万年来，多少英雄豪杰为九节剑相互杀伐，只为傲视九重天。因得万劫寂灭，天地巨变，殊命途。交出九节剑！九节剑，一剑寒光，反荡！九节剑在我手上，想要的话，凭本事拿。楚阳，休得猖狂！你不过是凭运气得来这把绝世好剑，今日之后，剑落谁家，还并未有定数。哼，亏得你膘肥体壮，功夫却全在嘴上。受死吧！兄弟，那九节剑是九重天第一神兵，你看他早已暗自蓄力，你还未近身，就会被剑气所伤。哼，九节剑虽锋利无比，楚阳却只是个武尊，远未修成人剑合一的境界。我们联手去攻他，他必将首尾难攻。至于最后九节剑归谁，咱们再徐商议。哼，区武尊，不过是雕虫小技。我刚到这风擂台，才获取第五节碎片，你们就追杀至此。哼，少废话，受死！知道我是九节剑剑主的人，都得死。九节剑剑士，一居风云，碾噬黄黄。九节剑是我的。
楚阳，千户小心！我怕伤了你。青雾，我修炼的是无尽剑道，如今你陷入瓶颈。楚阳，九劫九重，在乎一心。当日我和你在一起时，为的是修心。如今三劫灭情斩，须以情相累，炼成了关键。即是斩断情缘。斩断情缘。一生不轻无，一无一生苦。今生为君无，纵苦无一生。什么独见武尊无情剑客，连自己的爱人都保护不了。楚阳，恐怕不能看到你重生九重天的样子了，就让他代替我陪着你吧。楚阳，你死在你怀中，我很满足。救你！原以为离开了你，我就能破情入天道，现如今得到五劫碎片，却在这风雷台险些丧命。世人道，得九劫者得天下，可我楚阳拥有了九劫剑，却已失去了所有。三劫灭情斩！尸山血海，亘古相忘。好身法，真不愧是独见武尊。可惜今日有人要你性命，吾今生都不能与你公平一战，实在遗憾。九劫出，天下乱。你一仗九劫剑碎片，在风雷台犯下如此杀戮，真是持剑不正，德不配位。别废话，快诛杀楚阳！
王者。三位算准时机来风雷台截杀我，没想到堂堂王者，居然也用这偷袭的手段。小儿狂言！这上3天，岂是你这区区毒剑武尊能撒野的地方？也想得到九节剑？我们并不想要九节剑，而是想要你死。不过，顺便接手这5节碎片，也算得一件意外收获。楚阳，你为收集这9节剑犯下杀戮大罪，成了孤家寡人。事到如今无人相助，都是你自取其咎。住手！天机兄，他们是冲我来的，快走！莫少侠，你这是何意？你居然是你，神盘鬼算，莫天机！楚阳，枉你也算是9节剑剑主，头脑却如此愚蠢。实不相瞒，此番能得知你在这风雷台收集9节剑，正是受益于莫少侠。天机兄，莫天机。他让你断剑不辞而别，今日重逢却是要杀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都是你做的好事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有脸问我为什么？这把残剑就对你这么重要？莫天机，那些贼人也就罢了，枉你我平日义气相投，今天为这9节剑就背叛兄弟之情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执念这残剑，明晚不离，不可救药。受死吧，楚阳！你不配拥有9节剑！你们都想要9节剑，可你们永远得不到。还愣着干嘛？阻止他！9节剑以我心血轮回万劫，9节剑出，颠倒乾坤。退！9节已成空，生死尚从容，今天有可补。何必待来生？啊！
亲我。我真的知错了，是我负了你啊！亲我，若有来生，我定不负你。谈谈，为了揍赢你，早饭我可喝了3碗秘制稀饭。怎么样，很有气势吧？嘿，嘿，来！谈笑有鸿儒，大力安其心。耶！大力探奇技，锤啊，怎么样？这一招可是我苦心钻研的谭少爷，未来必将成为我天外楼绝学。楚师兄，师兄，师兄，啊，怎么消失了？楚阳，楚阳，不是真出奇迹了吧？啊！师兄，师兄，你去哪儿了？我的好师兄，你快出来呀！别吓我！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抢你东西吃了。师兄，师兄，活着的时候遭人背叛，死了以后还不得清净。别吓我呀，师兄！只是这被击打的感觉，怎么会如此真实？啊，奇怪，我怎么会浑身寒冷麻痹？冰魄银针？锤啊！舒阳，你说话呀，哪里不舒服啊？喂，你不要吓我！我如此英俊潇洒、玉树临风，胭脂都要被吓跑了。完了，师兄被我打得气儿不顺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楚阳，楚阳，你别嫌弃啊，再人工呼吸。松开！你不至于一棍就这样被我弹废吧？他们敲了你那么多棍都没事，为啥我弹你一棍你就赖上我了？虽然我有天赋，可这也太不公平了。能这么聒噪，这世上也只有你谭谭一人。楚阳，都说人死前重要的人会再次相见。那青武呢？青武一定在。没想到，我谭谭的修为已经这么厉害了。不知道师傅会不会选我去比武呢？比武？什么比武？马上要进行的珠峰大比啊！这是我16岁的容貌，还活着。紫竹园，后山，比武台，谭谭，真的是你啊！真打出问题了。放心，以我的颜值发誓，我会照顾你，对你负责的。真想不到，我被九节剑一剑穿心，竟回到下3天宗门珠峰大比的年纪。原本受损的身体也毫发无伤，这残影的样子，像是九节剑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谭谭主阳，你们瞎嚷嚷什么呢？
紫竹园都要被你们炒空了。你们到底比试完了没有啊？石金山？怎么是他？祖慈。抵抗者一律处死！给我搜！楚阳，这下面是天外楼世代弟子修炼之所，寒冰之壁，可暂保你无事。师父，我们一起下去暂避。不，我孟超然作为紫竹园园主，天外楼九峰一员，逢此大难，誓死也要守在这儿。师徒一场，楚阳不走。哎呀，真是师徒情深啊！哎呦，师傅，别来无恙啊！石金山，竟然是你！楚阳啊，连大师兄都不叫了吗？恶贼！石千山，你屡次违背盟规，我都百般护你周全，可你竟这般不知悔改，在今日做出这等欺师灭祖之事，护我周全，枉我为天外楼紫竹园当牛做马10几年，不过犯了点小错，你就将我逐出师门。现在有人要灭了天外楼，我当然不能错过这个飞黄腾达的好机会。无耻之徒！当日若不是师父为你求情，你可还有活路？楚阳啊，别着急啊，师兄弟一场，今日就送你去和谭谭相见。你谭谭那个大嘴巴，临死时还哭着让我救他，真是又丑又烦。果然是你杀了谭谭，我和你拼了！楚阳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君子坦荡，天外楼不会成为任何人的走狗，也休想用你的尸体前去邀功。剑宗，楚阳，你我来世再做师徒。师父。师父。师弟，我现在就灭了你！石千山，给我拿命来！糟了，剑怎么激发不出来？就连剑影也没了。
只是个五毒修为。楚阳，你让谁拿命来？我灭了你！你这玄山大脚怪！大师兄，楚阳脑袋被我弹晕了，你可千万别生气啊！生气会影响颜值的。啊，这么说，你俩比武切磋是楚阳输了，可他5图3品，而你不过区1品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用了一招大力弹奇迹，他就胜脑残了。楚阳，让我看看伤哪儿了。我伤在哪儿，你最清楚。别担心，大师兄帮你疗伤啊。这次还是出手暗算，小人。也罢，让我戏弄戏弄你。我有点想吐。哎，你给我松手！还愣着干嘛？快告知师傅比武结果，让师傅诊治吧。好，我来背楚阳。你背我，师兄。我现在四肢乏力，你背我吧。好好受着吧，给你来个千斤锤。喂，你可别吐我身上！这家伙，好沉。你这家伙，要少吃点。哎呀，大师兄，我怎么让你背着？使不得呀！哎呀，使不得！你快放我下来。楚阳，大师兄怕你2度受伤，一路背你，你都忘了啊？谈谈楚阳，大师兄还有一事相求。我平日里待你们不薄啊，这次又是比武的胜者，师傅若是赏赐些什么灵药仙丹，那自然好；若是师傅忘了，你们懂的。放心放心。千山杨儿，你们这是？师傅，真的是师傅。谈谈，快拉住他！楚阳又魔怔。师傅，快救救楚阳吧！他跟我比武时，被我的弹射剑招把脑袋弹昏了。又夸张！刚才大师兄帮我疗伤，我早就清醒了，只是突然见到师傅，有点激动嘛。师傅，我已查看过，楚师弟并无大碍。这次师门比武，我早将谭谭击败，而楚阳则败给了谭谭。弟子如能代表紫竹院去争夺天外楼10名内门弟子名额，必将勤学苦练。千山，你向来办事沉稳缜密，珠峰大比是个难得的机会，为师希望你认真准备。那师傅你曾说过，既然千山是此次比武的胜者，这上等灵药春秋丹就给你提升功力吧。师傅，楚阳比武受伤，都因为我身为师兄没有尽到监护之责。春秋丹，不如给楚师弟疗伤吧。好一招欲擒故纵，不仅能得到春秋丹，更留下个谦让同门的好名声。大师兄参加珠峰大比，提升要紧。楚师弟功力弱，疗伤要紧。提升要紧，疗伤要紧。提升要紧，疗伤要紧。提升要紧，疗伤要紧。大师兄，提升！哎呀，既然大师兄这么关爱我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师兄，你疼我，真是长兄如父啊！春秋丹能抵1年修为呢，
大师兄为同门着想，真是谦谦君子。哎，剑山，没想到你心怀仁慈，如此为师兄弟们着想，为师真是欣慰。想来我紫竹园只有3个徒弟，此次珠峰大比，不如你们都去参与历练。多谢师父信任。哎，这回可以去聚云峰玩了。天外楼众人将要在聚云峰下为我的美貌折服喽！都去？那弟子还是觉得，还是珠峰大比比较重要。啊！没想到你们师兄弟2人感情这般好啊！徒儿担心师弟伤势未愈，手抖把春秋丹弄丢了。哼，你石千山机关算尽，到头来竹篮打水一场空，倒让我占了便宜。为师真心希望你们有人能成为10大弟子，继承这紫竹园。不过若是不能，也不要强求，我们师徒另找地方隐居就是。为师离武宗只有1步之遥，无法突破。我打算外出修炼些时日，你们要看好紫竹园，不要招惹是非。师父放心，多带点干粮。我何不助师父一臂之力，以报答2世恩情？师父，请您放心，不用操心弟子们。自古以来，君子坦荡，如天地不移，江流石不转。楚阳，好一个天地不移，江流石不转呐！楚阳挨了我一招，怎么变得咬文嚼字了？师父哪里知道，他前世这趟历练凶险之极，修为也没有提升。哎呀，师兄谦让的宝物，我还真怕弄丢了。什么味儿的？好吃吗？楚阳，你又怎么了？春秋丹药力强劲，活该你消化不良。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正所谓，多喝热水，包治百病。没想到没了九节剑，以现在的身体消化这个春秋丹，居然如此吃力。楚阳，谁？是谁？谁在装神弄鬼？别慌，注意丹田内。谁？你是？自上次九节剑破碎后，我就已沉睡万年。因你用九节剑最后一式刺入心脏，才将我惊醒。这么说来，我竟无意间激活了剑魂。这是你未得到九节剑实体，我也只能寄居在你的丹田之内。没有实体，冷敷能力亏得很，这春秋丹的药力都不够塞牙缝的。怪不得之前虽有剑意，却用不出剑招。当务之急，你需要赶紧去找齐九节剑的9块碎片。那时，老夫再让你见识一下九节剑真正的力量。前世我煞费苦心收集九节剑，却落得众叛亲离。现在，我只想救下师父和谭谭，还要找回轻舞。哎呀，真笨！要是连兵器都没有，怎么救人？可我现在只是区区5徒修为，碎片收集，谈何容易？九重天世界各有规则，你得到九节剑后，只需打好根基，尽快修炼。杀戮上3天，也绝非遥不可及。到那时，谁还害得了你的爱人？抓紧时间，从土是者，始终自王定军胜。按层级修炼，到时啥？你等等，你。你咋一惊一乍的？
你没事吧？放心吧，你看我好着呢。没想到剑已散，剑魂却还残留，怪不得我能死而复生，重回少年时。有了春秋丹，也拥有了剑魂，那就用它来提升一下吧。金血玄身果然是天灵地宝，不是那么好得的。前世记得是剑山树，他是在后山一棵大树下得到的金血玄身。大树，这棵树根基如此粗壮，定是获得了天灵地宝滋养。金血玄身一定就在树下。得来全不费功夫。好险，灵药之地果然有毒虫猛兽看护。砍这砍七寸！好个金冠蛇，身体居然比铠甲还硬！好厉害！天地万物都有其弱点死穴，这大蛇肯定也不例外。我看他金冠便是弱点，只是这獠牙巨口，我难以击倒。好强的毒性！真是天灵地宝。楚少侠刚才挺机智的。剑魂，你再晚现身，我就要让那大蛇给生吞了。现在的你尚未得到九节剑实体，只有当你体内灵气充沛时，才能让我活跃。上次春秋丹支撑我与你对话，也实属不易。说来说去，你不过是藏在我丹田内毫无用处的寄生虫啊！太无知了！待老夫小小施法，让你见个大世面。你可将圣灵的金血玄身放在丹田位置，我助你炼化，效果远胜过肉身吸收。我已帮你从五毒3品升级成五毒4品。丹田炼化，真是不同凡响，竟能在转瞬之间提升修为。想我上一世，岂不都错过这般绝技了？这笨蛋，何止错过了丹田炼化，你所修的剑道更是南辕北辙，大错特错。你说什么？无情剑道以杀戮入道，哪里有错？上一世你心怀无情，却又留恋有情，殊不知无情有情相依相随。执着于无情的人不明白执着便是有情，执着于有情的人也不明白过于强求意味着无情。你的认知浮在表面，
去赶紧调理气息，将金血玄参彻底除遍进血脉中吧。无情即是有情，有情即是无情。有情无情，在乎一心。前世我不惜以邪门功法促进，以杀戮入剑道，以无情渡九劫，没想到却是大错特错。难得重来一回，请我这一生，我不会再放手了。聚云峰、剑剑、莫天机，我也要让你付出应有的代价。的人出来！哎呀！师兄，我看他们是故意的吧？分明是不把我们放在眼里啊！是啊，大热天的，喊了好久都没人接应。师弟，紫竹园虽与我们交往不深，但亦属同门。来的时候，师父也特意嘱咐过，讲话要客气些。吴师姐说的是，天热，快到阴凉处歇歇脚吧。聚云峰乌倩倩，锁云峰李剑银，奉命传达掌门口谕，劳烦我当这是哪紫竹园的师兄来的开门。野小子？原来是锁云峰大公子，他爹李劲松可是天外楼的2号人物，怪不得如此猖狂。没想到掌门之女吴倩倩也在，她倒是有理有节。师姐，要我说，我们来也来了，喊也喊了，不如写张纸条贴在门上，咱早些回去吧。不妥不妥，我们一定要当面通知到，免得被孟师叔怪罪。这紫竹园在九峰一园垫底，孟超然又算什么？谁啊？哼，你这目无尊长的狂妄之徒，也配是天外楼弟子？你敢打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告诉你，我爹是天外楼锁云峰当家李劲松。李师伯的威名我自然知道，只是向来以家规严格出名的锁云峰，怎么出了你这目中无人的纨绔子弟？小子，我看你存心挑衅！哼！哎，李师弟，珠峰大比当前，师父交代，切不可冒冒失失。请问，你是紫竹园哪位弟子？师姐好，我是紫竹园2弟子，楚阳。楚阳。聚云峰乌倩倩，劳烦通禀下孟师叔过去一趟，掌门有要事相商。师父近日闭门修炼，并不见客，楚阳一定代为通传。早就听闻乌师姐对人亲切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师姐，既然已经通知到，这孟超，师叔都已经闭门谢客了，天气炎热，我们快些回去吧。你在紫竹园门口大呼小叫，直呼我师父名讳，就没个交代？李师弟口无遮拦，我这个师姐替他道歉，还请楚师弟见谅。师姐使不得，你是掌门千金，楚阳不敢受此礼数。哼，不像有些没有自知之明的家伙。
你是废物，在阴阳谁呢？废物，你骂谁？废物骂你。不错，废物骂我。好你个楚阳，不光丢石头砸我，还敢在巫师姐面前辱骂我，我要让你付出代价！李建银，这是紫竹园，你冷静点，跟我回去。回什么回？哼！剑银言出必行，今天我要和你比剑。不敢不敢，我可不敢和你比剑。大哥，这小子还敢摸剑！既然有意比试，那就拔剑吧，让我看看你的能耐。紫竹园穷得连件像样的兵器都没有吗？不如你转投我爹门下吧。师兄，师姐好像生气了。算了算了，他连兵器都没有，咱们已经赢了，甭打理他。哥，我刚出过了一桶泰式美容养颜清凉膏。这是你朋友吗？快来一起尝尝吧。吃完饱准儿，和我一样帅。那你得多烧点，让他们吃不了兜着走。确实也可以打包带走啊。我算算，这一共1、2、3、4，4个人4张嘴，够的够的。没你事儿，离远点。我好心请你，你不吃算了。你这么凶干嘛？紫竹园的徒弟，一个废物，一个饭桶。孟超然教不了就让贤吧，让我们索云峰来管理。够了，师弟，你若再惹是生非，我定将此事禀告掌门。切，臭小子，山不转水转，等着瞧。走。姓李的，你几次三番辱我师父师弟，我楚阳今日要为师门讨个公道。对，对付这种鼠辈，我一个就够。师姐，你可听到了？是这小子大言不惭，那就让我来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别！烈焰斩！看不出来，你还真有点本事。今天就让你开个眼，什么叫做51品的实力？点到为止，不可伤了同门。没想到这5途出击的楚阳，竟和李建银斗得有来有回。现在磕头道歉还来得及。好猛！眼下我不过5途4品，硬碰硬肯定是要吃亏的，还是要抓他破绽。索云峰招数以天地为例，万物为虚，可他修为虽强，只属于练习。劲风虽重，却不能随心御剑，反而被剑带着走，下盘散乱。这步伐，老大！有剑魂附出金血，全身吸收，力量大增。认输了。你们没事吧？我浑身都疼，我不能动了。
来，你先起来。五师姐，你不用管我，我为师门尊严死得其所，我无权无势，功夫在宗门里也是垫底的。他们索云峰弟子众多，以后我哪还有活路啊？楚师弟，莫要说些有的没的，你们都先起来吧。那万一要是宗门责问，吴师姐，您可要为我秉公作证啊！这都是李师兄非要和我比试的。放心，师姐答应。师兄，你没事吧？哎呦，师姐，我头好晕啊！谢谢师姐帮我起来。楚阳，没有人！我的剑呢？啊！李师兄，我认输了，你不要再打我了。师姐救我！你个小人，离我的师姐远点儿！我的师姐？哦，我明白了，怪不得李师兄一直口出狂言，原来是想在师姐面前出风头啊！愣着干嘛？不知道帮我吗？咱们一起上，揍死他！出了事情算我的。何人在我紫竹园闹事？大师兄，你要给我们撑腰啊！大师兄，你可来了！这人不仅侮辱师傅，还在吴师姐面前言辞粗鲁。吴师妹，好久不见，你怎么来了？千山有失远迎。石师兄，你可算来了。我和李师弟前来传达掌门口谕，没想到言语之间会闹出这么大的误会。这石千山早就对吴师姐有好感，李建营也是。哼，让他们争风吃醋一番，得罪了索云峰的人，石千山就进不了内门。哎呦，师兄，你可要为咱们做主啊！他直呼师父名讳，说我们紫竹园全是废物，不但不听师姐告诫，还对吴师姐凶。你看什么看？一些小人还敢告黑状！大师兄来了又怎样？我打的就是你们紫竹园的人。就是怎么样？再跟我找不痛快，我就要你们紫竹园的人好看！弯掉了！我的腿！啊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知道我爹是谁吗？再废话！我大师兄打得连你爹都不认识你。我不管你是谁，我石千山不会让你再倩倩在紫竹园这里放肆。石师兄，虽然事出有因，可他毕竟是随我而来。我向来爱憎分明，凡有对师父不尊者，必须严惩。这也是我天外楼九峰一元的门规啊！师姐，你得帮我讨个公道。李师弟他年少轻狂，口无遮拦，倩倩在这里替他向紫竹园道歉，还请你们让我带他回去疗伤。既然巫师妹开口，那打骂师弟的事，我也不便深究。严惩狂徒，必须道歉。对，道歉。他侮辱了紫竹园，让他道个歉总可以吧？听见没有？我们大师兄说了，乖乖道歉就饶了你。我石师兄可是天外楼年轻弟子里面的第一高手，不道歉的话，没你好果子吃。对，没你好果子吃。第一高手，居然还想要我道歉？老子这辈子就没道过歉！石千山，给我等着！哼，怕你不成？你何时来，我石千山便何时等你。石千山，今日这话是你说的，
以后可别后悔。李师兄，真是好剑呐，好剑！还请二位千万别忘了，我父亲请孟师叔去聚云峰，有要事商谈。嘿，大师兄，刚才出手可真是果断，巫师姐肯定印象深刻。哼，少来这套！这次我是看在巫师门的面子上才出手的，我可还记得上次春秋丹被你诓去的事。哎，那小子口气不小，是哪儿来的野小子？我也没听清，好像是什么锁云峰的李剑人。李剑人？什么破名字？锁云峰？剑银？李剑银？锁云峰的大公子？对，就是他。你怎么不早说啊？我看他正要自报家门，你飞起来就是一腿，我插不上话呀。李剑银岂是好惹的？他爹不光是锁云峰的当家，还是此次珠峰大比的主持。我成为内门弟子的事算是完了。楚阳，全赖你，让我无故陷入这等险恶处境。师兄，你刚才还口口声声说是为了师门。对啊，大师兄，我还想夸你那一脚大力车骑技呢。你们，数字不足与谋，一帮胸无大志的家伙。我天外楼自3代弟子后，门派逐渐衰落，如今又夹在铁云、大赵2国之间，局势愈发艰险，还是要找个靠山才算稳妥。此事关乎天外楼存亡，还请掌门慎重行事。这些年，铁云日渐衰败，而大赵的当朝宰相第五轻柔，野心勃勃，对天下的门派亦有清除之势。我们，爹啊！剑银，是哪个恶贼将你伤成这样？是紫竹园的弟子干的。爹啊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好你个孟超然，教出的徒弟，这是要反了天了！紫竹园平日与世无争，此事恐有隐情。是啊，还是先问问清楚，免得伤了宗门之间的和气。哼！早告诉你，出了锁云峰要谨慎些，少给我丢人！劲松，你先带哲儿回去，治伤要紧。愣着干嘛？给我带回去！倩倩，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李师弟他口无遮拦，确实辱骂了紫竹园，才被石千山打伤，并非紫竹园弟子无故闹事。这李剑银平时就仗着他爹在天外楼张扬跋扈，这下终于能消停些日子了。倩倩，在你看来，紫竹园弟子本领如何？大弟子石千山好像有些心思，但为人有点装腔作势，谈谈显得单纯可爱，像个小孩子。至于楚阳，女儿发现他并不像传闻中那么孤僻木讷。他虽然只是武徒修为，却能与李剑银比试时打得有来有回，而且沉着冷静。我甚至怀疑他一直在隐藏自己的实力。
楚阳实力排名700开外，不在册子里。好。倩倩，爹有件重要的任务，打算交给你。大力弹奇迹！哎，楚阳，你快看，又出奇迹了，好多萤火虫啊！哎，你看多漂亮啊！你有心事吗？我有点想念一个人。想念是什么感觉啊？这一世不知何时才能见到他翩翩起舞的样子。我只有尽快提升实力，在珠峰大比中获胜，方能离居云峰的觐见更进一步。剑气可将玄武巨岩洞穿，现在却只够给主子挠痒。杨儿，师父，早起练习，剑术和修为都有所进步，很好。不久珠峰大比就要开始，徒儿不能给紫竹园丢脸，更不能辜负师父的一片心意。你的剑势的确有些长进，但切记不要有杀心杀意。师父明鉴，徒儿认为，只有以杀心御剑，才能练成剑心，剑心成，才有剑胆，剑胆出，才能纵横天下。行走江湖还需保有善心，杀心杀意却不是江湖为人之道。可在弟子看来，剑客只有将杀心杀意融入剑气，才能令敌人望而生畏，方可快意恩仇。非也。练剑若只为恩仇，即便练成，这也是最下等的匹夫之剑。师父，弟子愚钝，还请师父详解。你只有站得更高，看得更远，方能人剑合一。这其中道理，师父怕你领悟得太慢。你与你石师兄的敌武，我已有所耳闻。师父，师兄他……浅山的确心机过重，有些不择手段。不过我也相信他能改过自新。而你，也切勿太过刚猛。九重天高手如云，待他日你行走江湖，会领悟更多。师父的苦心，徒儿知道了。或许是为师多虑了。看来，有些事情，也是时候告诉你了。16年前。
就叫你楚阳吧。这是我在西舞台捡到你时，你的随身之物。现在是时候交还于你了。想必凭此物，还能与你父母相认。他们狠心抛弃我，从小被您养大，您才是我的父母。哎，他们或许只是身不由己。人的力量，在命运面前很渺小。你将来也会遇到不得不放手的时候。父母舍弃你时，也应该是十分的于心不忍。第一次，记住了。我这身世，前任师傅竟然从未有机会提起。哟，一大早的，怎么哭上了？没有的事。我知道，你楚少侠当然不会流泪，只不过是这紫竹林的风让你迷了眼。这紫金玉水可是上等瑰宝，世间极为罕有，炼化了能让你延生数个天际。楚少侠是打算孝敬我的吗？门都没有，给了你，我的父母怎么与我相认？不给的话，那就得给老夫找更多的天灵地宝填肚子。可叹前世，师父被石剑山害死，也没机会让我知晓自己的身世。这一世，我一定不会让悲剧再次重演。这次得罪了李建银，我进入内门无望。嘘，怎么回事？大师兄一早就在折腾，吓得我连饭都没吃安稳。大师兄，快来吃早饭吧。还有心思吃饭？那李建银肯定不会善罢甘休，来寻我的麻烦。来了正好，我们师兄弟一起对付他。是啊，师兄不要自扰，他来，我们一起对付他。哼，吃的灯心草，放的轻巧屁，骗了我春秋丹，长进了，也没见你收拾得了李建银啊！哼，李建银那把剑呢？哦，大师兄，这把剑削铁如泥，拿来防身正好。不过师傅也说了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，还是给他还回去吧。石千山，你给我过来！师弟，您来的真巧，我正想着给您送剑去呢。啊，有话留着对我们锁云峰的师兄们说去。磨磨蹭蹭的干嘛？快走！不好了，楚阳，楚阳！大师哥，就是这小子把我腿打断的，你可要给我做主啊！师兄，我听闻你最近口气不小，自称年轻一代第一高手，上回踢断我师弟一条腿，今日
换我刘云岩在比武台跟你讨教，还请赏个脸。刘云岩啊，不，刘师兄，这都是误会，我哪敢跟你锁云峰的大弟子相提并论呢？嘿，怎么一下子谦逊起来了？今天我来，主要是给师弟主持公道。刘师兄，我和剑银真的都是误会，误会。他们想干嘛？他们人多，别冲动。今天你打得好，把我这顿打是我应得的，气断了。打完别跟我说是误会。去训练剑银吧，他伤还没好，可别把他气坏了。之前的嚣张劲儿呢？第一高手。哎，师弟，你消消气。你说的天外楼第一高手，怕不是厚脸皮第一高手吧？哎，瞧瞧这脸皮，肯定是练了金刚不坏。莫要笑话千山了。哎呦，哎，好疼啊！这小子居然用内功伤着我了。哎，不得了，石千山又伤人了。快去救人啊！你们快住手！你们来凑什么热闹？来看我笑话的是……哎，没你们事儿，一边待着去。打！给我死里打！出了事我兜着。楚阳，这眼下怎么办呀？楚家，今日之事是你害的。爹，师叔，这锁云峰的人太不像话了。上次就是李剑银无礼在前，这次居然更嚣张跋扈，是否要欠阻止他们？不必，老幺，这几人都在内门名册上，让我们再看看他们的表现。也罢，刘云岩、屈平是锁云峰最强的弟子，石千山如此卑躬屈膝，也算是情有可原。习武之人若无一点底线，他日门派有难，为求活命，岂不是要屈膝投敌？唉，石千山，石千山。哎呀呀，开眼了，真是一场精彩的打斗啊！你谁啊？哎，师哥，上次就是这小子挑的事儿，这次一块收拾了。你们锁云峰师兄弟数人，一股脑对战石千山一个，被他折腾得上蹿下跳。这场比武真是精彩至极啊！哈哈，你也瞎呀啊！这废物都已经爬不起来了。或许我眼神不好，但耳朵可没聋。刚才分明听见你们喊疼来着。有点意思。你们锁云峰的人来我紫竹园闹事，之前骂了我师父，现在又揍了我师兄，也太目中无人了吧？谁闹事了？我们不过是和石师弟切磋一下武艺。哎，对，切磋。天外楼规定，不同师傅的徒弟切磋需有长辈在场，立下契约书，根据比武结果变更排名表，呈送掌门。如今这般，往小了说是聚众私斗，往大了便是忤逆掌门。别给我们扣帽子了，痛快点！你也想练练？哎，都到比武台了，索性派个最强的来，让你见识见识紫竹园的实力。你也配和我大师兄过招？看我不打得你屁滚尿流！好好给咱们这位师弟长长见识。
这位大哥，刚才我就注意到你了，被石千山揍得直喊疼。请问怎么称呼？你臭小子，这是我索云峰二师兄曲平，武士2品修为。我楚阳虽然只是武徒4品，但还是勉为其难和你过过招吧。哼，还差5个品级才能跨级到武士修为，整整差着1个阶位呢。你怎敢如此狂妄？听说是个废物，天外楼第8代弟子里排名700开外。不知道揍你的手感，是不是比石千山给劲儿？曲师弟，这小子不简单，不可掉以轻心。是你自找的。正面战斗不占优势，看来得用身法。惊鸿云雪步。啊，好身法！小心，后面！敢耍我！这次抓到你了！别走了，在这儿呢。这掌法是……那是寒冰绝身掌，门派的高阶功法，年轻弟子极少有会的。倩倩，看来是你孟师叔教导有方啊！我几时教过他掌法？瞧你这口气，楚阳的功夫难道不是你教的？我只是点拨了一二。老妖，你还会遮掩了？行啊你！屈师兄不要手下留情，让我见识下52品的功力吧。是你找死！接招！天河道玄！一剑5朵梅。门派的入门剑法，竟被他用得如此出神入化。楚阳，你耍什么花招？屈师兄，就此收手吧。大力弹击技！真想不到，这孩子竟有这般表现。这反应之快，如同身经百战一般，不可多得呀！没想到此次前来，还有这么大的收获。承让，楚阳让各位师兄见笑了。可恶，又让他装到了，一起上啊！今天这事有点古怪，不可轻举妄动。怕什么？出了事，有我爹撑腰呢。我倒真想请教李师伯，你们来紫竹园串门打人的事，到底跟他通报过没有？掌门知道了又会怎样？毕竟，从始至终我师兄，他可没还手。哎，瞧我这记性，还有你李建一辱我师傅那档事，我相信长辈们自有定论。有吴倩倩师姐给我作证的。咱们索云峰师兄弟100多口子，这9峰1员，谁敢得罪咱？出了事儿，有我爹呢。
我还没有说。人家手下留情了，赶紧走。快走！走！师兄，师兄，别走啊！楚阳，我记住你了。师兄们回来呀！给我走，楚阳！小李子，正吵你呢，还给你。好剑啊！要不咱俩再比划比划？大师兄，你醒醒啊！索云峰的师兄们呢？你一定不要怠慢，我忍辱负重，就是怕再得罪他们。那帮大草包全被楚阳赶跑了。你是没看见，楚阳厉害极了。大师兄，你怎么了？要不我陪你下山吧？楚阳，哪次来都送东西，上次见，这次拐过，不错，大师兄正好给石千山用着。机智、勇敢、有担当，我天外楼正需要这样的人才。看来师兄不虚此行啊！光顾着看这些年轻弟子，竟把要紧事耽误了。老姚，还请你晚点再过去聚云峰一趟。哦。抱歉啊，放我下来。大师兄，洗洗脸吧。索云峰的人不把咱紫竹园放在眼里，对你下那么重的手，真可恶。幸好楚阳帮你痛揍了他们。楚阳，痛揍？楚阳刚才简直比我还帅，剑耍嗖嗖嗖。索云峰大弟子的脸比饭被抢了还难看，李现营逃跑时都哭唧唧了。楚阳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害我？大师兄，你是不是被揍糊涂了？揍你的是索云峰的人，楚阳是在危急时刻仗义出手帮你的呀。你懂什么？小不忍则乱大谋。我为了顺利参加珠峰大比，才忍受着索云峰众人的轮番羞辱，功亏一篑，全被楚阳毁了。珠峰大比看的是实力。投机取巧，只能搬石头砸脚。谁叫你在巫师姐面前逞能，才酿成今天这般？再说了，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大不了不比了。李建业肯定会在珠峰大比日报复，我成为那门弟子会难上加难。师傅，刚才出大事了，大师兄他被……千山，你怎么样？多谢师傅，徒儿只是和狂徒打斗，受了点小伤。千山，你现在的伤势需要静心休养，其他事情不要焦虑。师傅，徒儿的伤不重。怎么不重？这帮索云峰弟子看着浮夸，练的却是分筋错骨的阴招，专挑经络处下手。啊，
你也不必担心，只需静息休养半年。半年？那珠峰大比，师傅，你刚刚看到了？那您为什么眼睁睁地看着徒儿？师父虽在场，但这是你们种下的因果，江湖自有生存之道。千山，为师知你胸怀大志，有些事必须尽早学会自己处理。师父教导的都对，只可惜没有早点来。千山，这段时日你要安心调养身体，切记不要运功用力，否则经脉逆流，只怕废了这一身修为。让千山休息吧，你俩随我出去。师父，弟子刚刚……楚阳，我在竹林里都看到了，你做得很好。千山的经脉受损颇重，半年能否痊愈还未可知，一定不能让他动气运功，否则会伤得更重。啊？那珠峰大比，大师兄真的不能去了？大师兄他白念叨许久了。还计较什么啊？把性命保住了才是最重要的。谈谈，你向来最会照顾人，这些天可一定要仔细啊。我天天做好吃的，保证把大师兄养得白白胖胖。楚阳，为师要特地叮嘱你，千山本来就心机重，这次自毁前途，有些情绪也是人之常情。你凡事忍让，千万别与他斗气了，切记。徒儿谨记。你们都已长大，不可能在紫竹园待一辈子。人贵在自知，须知可为与不可为。千山他没有守住底线，希望这次的事能给他个教训。日后行走江湖，全靠自己，你们要谨慎为上。真是没烦。老妖，来得正好，快！我查看过，石千山受伤颇重，伤及经脉，还请师兄赐黑玉绫络丹给他疗伤。黑玉绫络丹，此药颇为名贵。李劲松特别提过，要给他儿子珠峰大比预备。恐怕习武之人受伤在所难免。我去给你拿些别的补药，虽然药效慢，却也聊胜于无。既然此事因索云峰而起，那我只好与李劲松讨药去了。哎，老妖，天外楼九峰一员本就不是一条心。李劲松他索云峰弟子100多人，向来就与珠峰不亲近，平时安抚还来不及，此时再去，岂不添乱？内忧外患当前，为了天外楼存亡，掌门早已倾囊而出，就连倩倩也……倩倩怎么了？刚才不是才见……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瞒你了，就在刚刚。我已派倩倩去了铁云国。倩倩，你不该拿女儿的性命冒险。我也知道倩倩此行凶险，但为了天外楼800余众的性命，我也只能豁出去了。大赵一家独大，不断蚕食铁云，大有横扫下3天之势。而我们天外楼地处大赵、铁云、无极3国冲要之地，如今门衰作保，
大有被吞灭之嫌，已经岌岌可危。可天外楼向来不过问凡尘俗事，也并不得罪大赵啊。大赵屡战屡胜，其野心不止皇权国家，更有意染指武者世界，在暗中做了不少动作。下3天7大门派已有1家覆灭，其余6家也形势危急。大赵只等众门派混乱，便会趁虚而入，行吞并之事。所以，你这才急着派出倩倩去联合铁云。倩倩是我的亲生女儿，只有派她才能展现天外楼与铁云合作的诚意。但，在我的计划里，还缺少一个能够深入铁云，成为太子心腹的可造之才。当初素闻你门下石千山沉稳干练，颇有心机，但你我亲眼所见，此人即便没有受伤，也实在不堪大用。倒是楚阳，很适合委以大任。我就3个徒弟，此事重大，还需从长计议。哎，你急什么？丹药你还没拿呢。不劳掌门相送。谈谈，师傅，最近几日怎么都不见楚阳啊？珠峰大比在即，楚阳每日都在后山修炼，修为还长进了许多。哦，他不光自己练功，还经常给大师兄带草药回来呢。那千山，你大师兄的伤势好些了吗？啊，按您吩咐，认真调养，气色果然好了很多。刚才他还念叨您呢。希望他想开点儿，早日康复吧。师傅，人齐喽，快开办吧！快尝尝我新学的雪菜芸豆粥，啊，怎么样？哦，别看你练功不认真，烧饭倒是很下功夫。我惊鸿云雪步练的不如楚阳，这谭氏雪菜芸豆粥可是一绝。这粥太香了。师傅。师傅，师弟，有人下毒，快去救师傅！楚阳，楚阳，快醒醒，怎么回事啊？呸！没想到一箭3雕，都死了。我石千山，好久没这么畅快了。枉我在这天外楼多年，却处处受到遏制，混不出名堂。今日就和你们这帮庸人自此了断，索性我投别处去。他日定能东山再起。别怪我心狠，只有死人才不会提及我的过去。要投哪处去啊？师傅，你没死？石千山，你之前还嘀咕着要向师傅道歉，原来都是装的。你们耍我！你真没良心的！当年你一家人在断云山下被抢劫，多亏师傅救了你的性命。这些年教你武功，你竟然要置我们于死地！轮不到你说话。石千山，你用心险恶，谋害同门，紫竹园留你不得。石千山，你的恶行，我都无脸让朱峰知道。念及这些年，你我师徒一场，今日将你逐出门墙，你今后好自为之。师傅，
这阴暗的家伙，比舞台上你就使暗器害我，平日里更是机关算尽。今日有此，全是咎由自取。哼！成王败寇，初阳，你别啰嗦了，想动手就来吧。师父既然放你一条生路，你滚吧！我不想让师父和谭谭难受。等着！但从此以后，你不准踏足紫竹园半步。初阳。真想不到，紫金玉髓竟有让疲惫感一扫而空的治疗效果。哼，臭小子，这块紫金玉髓虽然能以最快的速度恢复疲劳，但过度倚仗外力可不是什么好事。那是自然，武者需要冲破极限，到达新境界，每一步都要扎扎实实。嘿嘿，你倒是变得沉稳了许多。只是没想到杀伐果决的毒剑武尊，也有优柔寡断的时刻。虽然前世石千深欺师灭祖，恶行累累，但今世他提前作恶却是因我而起。我若是杀了他，未免不义。这一世，就由我来保护师门。去死吧！好个阴毒的石千山，我放你一条生路，竟还要暗算我！都是因为你，处处坏我好事。今天我们就做个了断。伤成这样还能如此凶猛，到底是53品的底子。你的披剑剑法为何提升的如此之快？这般心术不正。师父说过，君子失德，灾降于己；君子坦荡，天地可佑。那个孟超然满口假仁假义，自己胸无大志，过了半生还守着这园子碌碌无为，白白耗费我这修炼的好苗子。谭谭更是个废物，整天在紫竹园里过家家，像个白痴一样。而你楚阳一直跟我作对，我失去的都要给我还回来！给我死！都给我死！师兄，切莫运功！楚阳，在你手里，我毫不甘心。师兄，为何如此一意孤行，执迷不悟？
天山，为师算不上好师傅，把你葬在这比武台旁，望你来生专心习武。这下面有人却起得脱吗？师傅，你们先走吧，我想自己静一静。当下师门危机已经解决，师兄你也算是警醒了我，不能被愤怒冲昏了头脑，最终万劫不复。恭喜你修为跨界，现在已是武士1品。我刚刚好似翻江倒海，头脑里全是前世腥风血雨，很是恐怖。可是不知为何，心胸逐渐通透，感悟到体内宁静之意。石千山之死，激发了你前世的杀戮和愤恨。你今日升级太快，要跨入武士，难免走火入魔。幸亏有紫金玉髓帮你平复气息，解开郁结。我父母留给我的，真是一件宝物。唉，可惜这等宝物没被我携手享用。不要，经过这几次激战，我对你是越来越有信心了。下一步你作何打算？当然是尽快拿到剑尖，找到我的亲武。不过，要是能找到我的父母就更好了。他们是……身法，这二人究竟是何身份？胆敢夜闯天外楼？不，谁？这二人修为不低，我都说多少遍了，不要直接来这儿找我，这么肆无忌惮，会给我招来麻烦。李峰主，你让咱兄弟俩一顿好等啊！李劲松，竟然是他！二位受累，最近门派内关系错综复杂，李某也不得不谨慎一些。你夫人的病情要是能等，我们自然不着急。怎么不急？相爷连连催问你何时候动手，要是再推迟的话，恐怕……天外楼9峰1元，仅凭我索云峰1峰之力，大事难成。不过，请传高大人，我有重大发现。乌云良暗中在联系铁云的人，恐怕已有所行动。看来他乌云良是铁了心要和我们大赵作对。大赵，李劲松居然也和大赵有勾连，怪不得前世门派覆灭时，索云峰却按兵不动。原来李劲松这老小子早就暗中背叛了天外楼。这是第5相爷赏给你的水晶灵芝3生丹，能够缓解你夫人的病情。李峰主，为了你夫人，也要早些动手。
到时候别说是上等灵药宝器，就连天外楼的一草一木，都是你的。狄某自然知深浅，珠峰大比在即，就是个好时机。记着，第五大人在盯着你。第五青柔果真名不虚传，安插了那么多眼线，精通谋略，布局缜密，胆子不小啊！敢偷窥索云峰峰主的秘密，疏忽了。左为上策。刚才那家伙，他好快！太爷饶命！我真的什么都没听到，就算听到，我也无条件支持大赵，支持李师叔。不瞒您说，我跟李师叔公子是异父异母的亲兄弟，宝剑和拐杖都共用。满口花言巧语，石千山没少被你忽悠吧？你好好看看我是谁。不看，我看了我人就没了。让你看你就看。啊，乌掌门，弟子多有冒犯，还请掌门宽恕。刚才你都看到了，那二人隶属于大赵金马骑士堂，乃是大赵宰相第五青柔所辖，一个专营暗杀、颠覆、收集情报的绝密机构。金马骑士堂，大赵居然把手伸到了天外楼。第五青柔和李劲松暗中联络已久，我盯着这个叛徒，整整5年。5年？这么久？楚阳，你若是我，像这种局面，你要怎样应对？弟子愚钝。不用在我面前装模作样，探说无妨。依我看，掌门应该趁早剿灭那剑，否则外地一至，天外楼将会像一盘散沙，不攻自破。当然，索云峰弟子100余众，肃清李劲松，还需找一个恰当的时机才能服众。老夫正有此意。我表面让李劲松负责珠峰大比，暗中则另作筹划，想借比武削弱他门下弟子。楚阳还有一事不明。憋不住了！嘘。天外楼只是江湖门派，若表面对大赵阿谀几句，暗中与其保持距离便是了，何必非要与其对着干？老夫也未尝没想过委曲求全，甚至想让出掌门之位。但第五青柔真正想要的，只是天外楼不断内斗，从而影响到战局，吞并掉铁云国，最终一统下3天。可，天外楼不过区区武林门派，如何能影响国与国的战争？第五青柔暗中操纵各大门派内乱，若门派覆灭，习武之人为求活路，只能投奔强者，充当死士。大赵的金马骑士团便是这样壮大的。大赵好歹毒！不仅索云峰，9峰一员中与大赵勾结者还有3人，天外楼早已上下被渗透，岌岌可危了。看来石千山之死并不能逆转天外楼的覆灭。若是历史不能逆转，师父和丹丹还会有性命之忧。那青武岂不是这一世里还要再死一次？不能接受。以你的才智，若想守好天外楼，可有办法？以攻代替防守，联合铁云国，制衡大赵。老夫果然没有看错人。如今铁云国君铁士成常年重病，国事都依赖于太子铁普天。此人虽然年轻，却颇有胆略，独立支撑铁云，与大赵第五青柔相抗衡。
怪不得在明面上，铁云大赵还相持不下。可暗地里，第五轻柔先后派了20几波杀手行刺铁补天。虽然被铁补天都躲了去，可一旦铁补天身死，覆巢之下安有完卵？天外楼也难逃灰飞烟灭的结局。如此说来，铁补天变成了关键之人。实不相瞒，我已经派乌倩倩前往铁云，跟在铁补天身边，借此换取铁云忽悠我天外楼。啊，乌师姐，可这铁补天身边势必凶险，您就不担心吗？我当然担心，可也只有倩倩去，才能向铁云表明我的诚意。天外楼弟子众多，但能当大任的却没有几个。石千山的死也算意外。原本我打算培养石千山，竟不知此人如此自私，毫无底线。派他去，很可能转手就把铁补天人头献给大赵了。他现已身故，我想委于你一个重任。我？你虽然不是内门弟子，在维护师门这点上，却比珠峰大弟子们都有担当。而且你头脑缜密，又会为他人着想，不仅是潜入铁云的最佳人选。倩倩与你有个照应，我也能放心。如此也好。九节剑第2块碎片就在铁云，时间也提早了许多。谁说苍天不可逆？我楚阳偏要逆了他。此事关系着天外楼乃至下3天的未来，楚阳，你不妨好好想想。楚阳，此事关乎天外楼存亡，弟子义不容辞。弟子愿意去铁云和乌师姐配合，支持守护铁补天。只要铁云不垮，大赵就无暇对天外楼进一步侵害。不过，弟子有一请求。你说，我尽力帮你。弟子目前修为尚浅，想去历代内门弟子历练之所提升修为。寒冰之壁，以你目前的根基，难以抵挡那至阴之寒，恐怕……您放心吧，弟子从小火力就旺，还请掌门成全。哎，你有历练之心，提升下也好。明早你独身一人来聚云峰，我在祖祠等你。切记，第五轻柔眼线已深入门派，此任务甚为机密，多一个人知道，你就多一份危险。弟子谨记，谢掌门。计划提前了。楚阳，我等你很久了，事不宜迟。寒冰之壁，寒冷彻骨，每次只能一人出入。即便你在里面遇到了危险，我也无法援助你。楚阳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师傅？师傅，我……老妖，事关天外楼的生死存亡，是我让楚阳保守秘密，没有告诉你的。你真的要派楚阳去？楚阳不过刚突破50，修为火候不够，现在进入这寒冰之壁，恐有生命危险，还请师兄斟酌。老妖，天外楼弟子虽多，但能担当大任却寥寥可数，我没得选。当师傅的，自然要保护徒弟安危。师傅，我知道你是为了保护我，可楚阳不光是为了得到剑剑，也是为了你和谭谭的未来。你还在这里磨蹭什么？赶快去把剑剑取来！管他铁轮还是大赵，都给我统统化为齑粉！剑魂，你吵什么风？我忍不了你磨磨蹭蹭，忍不了孟愁然的婆婆妈妈。
你放尊重点，不许说我师父婆婆妈妈。杨儿，你说谁婆婆妈妈呢？我，徒儿去意已决，还请师父成全。你可知，吴云良此次出去要派你作甚？你又可知，为了这任务，你在天外楼的所有痕迹将被全部抹去。这一去，你将孤立无援，九死一生啊！徒儿知道，为了您，为了谭谭，为了天外楼，为了下3天苍生，徒儿无悔。既然楚阳想要为天外楼身先士卒，你也不要阻拦了。你切记，要在1个时辰里出来。杨儿，要小心啊！老姚，看来你对徒弟还不如我了解。楚阳的言谈举止，生来就是做大事的人，岂能被你困在紫竹园里？杨儿，寒气森森，我却感觉不到。这里的确是个修炼的好地方。这里，就是这儿。你让我进去？寒冰之壁只能1个人出入，不要违背组织。老姚，别冲动，让开！你的修为何时突破了剑宗境界？说起来，还多亏楚阳偶然间提点，让我突破瓶颈。那你我就切磋一下吧。
一点寒光万丈茫，途尽天下又何妨？深埋不改凌睿智，一句风云便是皇。所以，这才是剑尖归位的真正样子吗？不错，而且在你和剑尖相合之时，老夫已帮你把修为升至武士3品。不信你试试。连升2品，真是双喜临门。不光拿了剑尖，居然连修为也跟着提升，这便是九节剑的认可吗？这都多亏老夫，让你离上3天更近一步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要这9重天再遮不住我的双眼，我要这命运只掌握在我手中。寒冰绝神掌，比几日前的掌力还要深厚。禀告师父、掌门，这寒冰之壁果然奇妙，弟子在里面修为得到突破，现已是武士3品。居然在短短1个时辰内修为连跨数品，果真是个练武奇才。老妖，你呀，别限制你徒弟的发展了。楚阳，事不宜迟，你尽快前往铁云与倩倩会合。记住，一定要保护好铁云国太子铁补天的安全。掌门放心，弟子一定办到。铁补天少年才俊，是个明智之人，一直以来任人唯贤，不是依靠花言巧语便能糊弄的。到了铁云，能让他信任的办法，只能靠你自己想。还有，如果遇到危险，切莫逞强。你的安全同样重要。这是要变天了吗？旧劫处，风云舞，万劫灭，星辰枯。九劫空，苍天逆。旭日堂上主相，先来吧，三星圣族，让我们将这9重天掀个天翻地覆。天地巨变，这一刻的气运影响着数大家族的兴衰。我被外出历练，要极力消灭对手，阻止墨家陨落。天下要乱了。太子殿下为何事忧愁？你看这天象异变，不知是何征兆，故而有些担忧。对了，父王的病情如何？臣已按您吩咐去寻找名医，请太子宽心，国君一定能够转危为安。
乌漆麻黑的，怕不是铁云的人做了什么妖法。相爷，天象大变，乾坤颠倒，绝非铁云那帮人能办到。相爷，您通天彻地的星象观测之术，可否看出些什么？苍天瞬息万变，我辈不要自乱阵脚。密报来信，铁云国君病入膏肓，恐挨不了几天了。这种时候，天助我大赵，不如即刻进攻铁云，打他们个手忙脚乱。不急，铁云的一些外部势力还没铲除，我还准许了神医杜世情前往铁云。这是为何？相爷，那昏聩的国君老儿病重，他的儿子铁补天一旦登基，那才是我的心头之患。保住铁石城，让铁云施予旧政法，对我大赵才有利。高见，相爷高见。铁云太子铁补天年方17，统御与治国能力很强。他统领补天阁，已经形成铁云国一派新势力。我担心他的手下为了太子早日掌控铁云，会阻拦神医，派高手护送，不得有失。手下遵命。这鱼怎么眼珠都没有？师傅，师兄，刚才天黑那会儿，土里居然钻出来条鱼。你看这鱼，连眼珠都没有，蛮奇怪的。傻兄弟，这可是西陵圣鱼，无价之宝，你可别把它给弄死了。无价之宝？哦，那好吃吗？你看那额头，这是3星圣族的标记。传说将西陵圣鱼养在房中，能让周遭天地灵气向内聚集，对于习武者是梦寐以求的宝贝。这么珍贵的东西，怎会凭空出现？开不成，是被我的颜值吸引。你养起来，将来说不定能生一堆小鱼。养哪儿呢？哎呀，养哪儿呢？喏，啊，杨二，你居然知道西陵圣鱼的典故？我也是道听途说，今天总算见到活的了。3星圣族极为神秘，莫非与半个时辰前的震动有关？看来天下必将大乱。杨二，事不宜迟，明早就动身吧。楚阳，这一去孤立无援，可谓九死一生。发生任何可能，都只能靠你自己了。师父，您说过，人世间，我们都有一个守护的目标，在乎的人。而楚阳此行，就是为了守护在乎的人。徒儿此去，必不负师门所托，赢得铁云太子的信任，护铁补天安全，维持铁云国牵制大赵，以保护天外楼安稳。这把剑随我多年，你留着防身吧。楚阳，我在这儿呢。师兄，一路凶险，要不你把这西陵圣鱼带上吧？有事没事，吸吸灵气，就是水缸有点沉。
这家伙！我最近总结出的练功要领全在这儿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得好好练功。珠峰大比，不要给紫竹院丢人啊！等着吧，你回来的时候，一定会被本帅哥的修为惊到的。楚阳去了。师姐已经到达铁云，我也要抓紧。钱大人等，快闪开！报告啊，可否再快一些？此次病人非比寻常，若有闪失，恐怕会大战再起，生灵涂炭呐。杜先生，我们离铁云还有100余里，过了今夜便能到了。驾！驾！马成是从大赵来的，护卫身手不低，听他谈论病人非比寻常，难道正是我进入铁云的好机会？发生什么事啊？本真，保护好杜先生。看，列位插翅难飞，两家伙给我往死里招呼！前阵，部署马车。列我刀宗高伟成，传言你早已退出江湖，没想到居然选择给杜世清当保镖车夫。杜世清，真的是他？你既然知道我高伟成，想来也不是无名之辈，给我通个名号。是三星圣族的控火术，此族向来踪迹难寻，能请动这样的宗师级高手做保镖，杜世清的背后不简单。你们这群阴险小人，有本事钻出来，与老夫决一死战！哼，谁跟你单打独斗？不好！
杜世清居然让我赶上了，要保护好他。你是？给我继续打，狠狠砸！倒要看看这老头能撑多久。这个家伙只有区50品阶，却能号令一众高手。擒贼先擒王。什么人？这个我来，你们去干掉杜世清。是。为了毒，贼子卑鄙！老夫就是拼尽性命，也绝不让你伤害杜先生。他撑不住了，兄弟们，一起上！都别动！都把家伙放下，不然休怪我剑下无情！放了他！放了他，换做你放不放？你们上，别管我！你只是抓住了我们之中一个微不足道的小人物，却还想来威胁我，可笑！住手！小人物？那你们紧张什么？你小子狂妄！别跟他废话，赶快做了杜世清！各位，如果你们一意孤行，我自不会留他性命。你们想眼睁睁看着大哥惨死吗？让我们收手不难，你们往回走，不许踏入铁云半步，我绝不追击。还有，放了我大哥！人我不会放，铁云我们也要去。你小子有什么资格跟我们谈条件？你大哥的命和我手里的剑。大哥，你们如果担心他，一起跟着马车便是。放心，待到了铁云，我自会放这汉子离开，保证不动他一根汗毛。你们退下！这些铁云的精兵倒是还算忠心，这位大人就想委屈你了。我不是大人，我就是个山贼。这分明是铁云国精锐的官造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九节剑拥有吞噬万物的能力，能将凡间材料吸收，储藏在剑身之内，需要时再打造成新的兵器。这便是炼化之法。啊，炼化能打造新的兵器？楚阳，枉你身为九节剑剑主，连这吞噬万物的能力都不知道？说不定以后用得着。要多多吸收才好。啊！你可别吸收这么多。老高，伤到了吗？无碍，要多亏这位少侠，帮我们解围。哦，老朽杜世清，这位是高渭城
多谢少侠仗义相救。少侠，先生哪里的话，我不过是……少侠，快取我的药箱过来！贪多嚼不烂，你修为尚弱，大战一场经脉造毁，刚才吸收那些金刚铁精，身体自然难以承受。哎呀，我只顾着炼化之法，却忽略了自己的修为。你父母留给的至宝算是救你一命了。这紫金玉髓还有疗伤功能。快些摒弃杂念，调理气息，将真气凌驾于杂质之上，过滤掉脉内的污浊。少侠已无大碍，老夫行医多年，从没见过此般情形啊。你年纪轻轻练的哪门功夫，能将体内郁结杂质过滤后由口鼻吐出？或许是之前师门给的灵药起的作用。哦，敢问少侠是哪个门派的？二位先生，请受晚辈一拜。我本是天外楼弟子。天外楼？我因触犯门规，已被逐出师门。此去铁云，是想寻一位熟人投靠，不曾想在这里偶遇二位，还遇到歹人袭击，学艺不精，二位先生多有担待。哎，少侠谦虚了，若不是少侠，刚才我们都要埋骨于此了。陆先生所言极是。少侠，你气息尚未平稳，既然都去铁云，一切皆为善缘，不如就请少侠跟老夫一起前往，路上也都有个照应。好，那就承蒙二位照应了。那他，交给我，我和他聊聊。大哥，这可就要到你家门口了。哼，家什么家？我打家劫舍，在外面混口饭吃，落草的山贼而已。山贼是吧？那我把你这身行头扒光了，交给官府，全城百姓都在，说不定国君也在，你可会颜面扫地的哦。堂堂大丈夫，何惧颜面二字？为了铁补天殿下，铁补天殿下，治国人君有何不可？大哥，你就别掩饰了，看你仪表不凡，肯定是个人物。大哥，我见你气度不凡，咱也算不打不相识。这次我去铁云是为寻亲落脚，万一寻亲不成，走投无路时，还想找你讨个方便。干！这事儿简单，我看你小子身手不错，我罩你。这居然上套了。哎，你说这铁补天，何德何能够掌控铁云？就因为他的国君父亲，怕不也是纨绔王孙吧？一派胡言！别看太子殿下出身于帝王家，但却是凭着为人处事服众的。他赏罚分明，礼贤下士，年方17，却有雄霸天下的气魄，也有海纳百川的雅量，尤善用人。哦，看来
这铁补天是个人物啊！不错，太子广纳贤良，他还亲手创办补天阁，为的就是对抗大赵，对抗你小子，居然敢故意套我话！啊，这就到了，大哥，我送你上路。你什么意思？贼头大哥，后会有期。啊！小子，你可别后悔。谢谢诸位好汉，一路护送。小子，后会有期。走。为何要放他走？人无信而不立，既然先前有约，当然要做到。此处已是铁云国都腹地，那贼头自立行间对铁云了如指掌，只怕身份有疏，故我未将蒙面驱除。如若将他击杀，或真的送交铁云官府，铁云势力复杂，只怕对您不利。可是，而且，这位大哥虽然略带江湖气，看他带的那帮兄弟，忠肝义胆，均不像歹人。行走江湖，多个这样的朋友也好。楚少侠，你还颇懂江湖道义。老高，我们继续赶路吧。是。杜先生，前面就是铁云城了。这一路终究走到头了。杀！这烈火刀宗高老头竟对杜世清如此恭敬，他与第五青柔也有撇不清的关系。先急行事吧。铁补天亲自来接杜老，看来事情不小。高老，请停车。楚阳与杜先生有事商量。先生已平安到达铁云，在下也是时候该与先生告别了。这是为何呀？杜先生，您这次赶往铁云，想必是与太子有要事相商。在下只是途中偶遇。本就急着进城寻人，亦不该耽误先生正事。既然少侠有主见，那就不勉强了。你等等。这2本书是我的毕生心血，还请你一定收下。这，我受之有愧。老夫年事已高。你年少有为，还请替我把医术传承下去，尽可能的救助苍生，就全当帮老夫完成心愿。定不会辜负先生所托。啊！各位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少侠保重。你们留在这儿。是。冰心车玉骨神功，圣祖的秘术，他怎么会修炼这等阴柔功法？好快的身法！
请问可是杜世情，杜老先生？正是老朽，曾看劳烦太子经狱之躯亲身来接，不胜惶恐之至。杜先生哪里话？这一路辛劳，没遇到什么麻烦吧？老朽途中遇有歹人，幸得偶遇一位故人之后出手相助，不然今日老朽恐难以见到殿下。那先生可知歹人身份？这老朽不得而知。那先生的恩人呢？他刚刚已经先行进城了。刚刚那个充满寒意的家伙。先生，您可知这少年来自何处？他叫楚阳，期间他有提到是天外楼的弃徒。天外楼，弃徒。杜先生人心圣手，好人自有福报。杜先生，请。唐大人，杜神医此番路上受惊，现安顿的如何？禀殿下，已安置妥当，明日将可诊脉。好。大赵有动静吗？禀殿下，大赵东南方3大军团向着鬼泣谷靠拢了过去，不过看形势是针对无极国，与我铁云倒是没什么关系。国之大事，不可大意。责令补天阁加紧搜集这方面消息，随时向我禀报。你去吧。是。殿下，武狂云带到。殿下，我不必解释，我知道肯定是你。太子殿下，狂云有错，但属下全是为了铁云城的未来呀！自己去找军法处领100军棍，罚俸1年。所有参与此事的人，一并如此处理。领命。回来。殿下还有何吩咐？和杜世情一起的那个少年，你和他交过手？他如何？这小子有点功法水平，要不是我大意忘了闪，我定能将其拿下。行了，都被人绑了，还要夸口。我知你忠心，军棍免了，以后少给我找麻烦。谢殿下。这铁云倒也是安乐副总。那我要这个。哎，好嘞好嘞，给您帮上。谢谢。嘿。救我！你看。荷包，我的荷包！闪开，别挡我道！好大的胆，敢在我五华山马头子眼皮底下动手动脚！走，带你去见官。别上场，马爷，小的也是被生活所迫，才走上歪路。有手有脚，何至于此？马爷，我本在官府任职，赶上铁云国太子肃清内奸，遭人诬告，被卸去职位，万不得已，才成了这毛贼。
还有这样的事？这铁云局势不稳，不知多少人受到连累。有本事的，便直接投到大赵去。像小的这般庸才，倒真是没了活路。那你就不能做点小买卖？马爷，不怕您见笑，小的算术没学好，赔本关张了。这连年战乱，那些不老实的奸商倒是发了横财。哎，城东的陈家囤积居奇，没人敢管；还有城西的袁家，垄断了官盐和私盐。最厉害的还是城北的王大人，专门倒卖剪子和菜刀。菜刀？菜刀能赚什么钱？你有所不知，铁云虽然遍地矿山，但工匠都被大赵挖走或者除掉了。城里铁器奇缺，不仅军士们缺兵刃铠甲，老百姓的剪子、菜刀卖的也奇贵。哦，缺铁器吗？我既有幻化之术。哎，我马头子初来乍到，城中可有什么落脚之处？南街那边热闹。世道虽乱，你也有手有脚的，少做不义之事。哎，再让我见到，定送你去见官。哎，马爷，小的定改过自新，一定重新做。马。太子殿下，叫倩倩前来，所谓何事？吴小姐，我想向你打听一个人。天外楼有一个叫楚阳的弃徒，这个人你了解吗？弃徒？天外楼的确有这样一个人，他是紫竹园孟师叔的弟子。我不清楚他为何会被除名。哦，我父铁云之前与他有过一面之缘。他化解了师兄弟的内斗，亦勤于功法修炼，为人很是正直啊。看来吴小姐对他赞赏有加呀。师傅们也对他评价颇高，非倩倩一人妄下结论。太子为何会知道此人？哦，你还不知道，他也到铁云了吗？楚阳也来了。这就去看看地主家有多少不义之财。这么多，多亏了我刚习得九节剑吸收炼化的能力，正好帮了我一个大忙。收，这就是我的本钱。好呀好呀，我的钱啊！小铁如你不是梦，让你开开眼。神兵利器这里有，想要赶紧来。各位父老乡亲，小店新开，欢迎各位前来选购神兵利器。
让开！新开张啊！天兵阁，哼，好大的口气呀！哎，南街开张的店都要孝敬咱兄弟。二位看兵器吗？小店的兵器可不便宜啊！哎，兄弟，你看，就这点东西，还那么大口气。别乱动！我的兵器内有玄机，小哥处着不像习武之人，小心伤着你。哼！你当我是厦大的？我就要怕。那您随便看。好沉呀！没吃饱啊！好来。你也拿不动了，这是粘上了吧？此剑用致密玄铁所铸，没点功力修为是拿不起来的。你耍我，肯定有机关。就是。二位虽会些拳脚，但是这剑你不配。嘿，你说谁不配呢？这剑还没有见过血，你俩怕不是想试试这剑是否够锋利吧？不是啦，天兵阁的兵器果然削铁如泥。兄弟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老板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你做大买卖了。是，你忙着。空手出来了，没得着怕啊！小命差点没了。各位，店里这些神兵利器，非等闲之辈可取。哎呀，那也没我们什么事儿了呗。走吧。就是，散了吧。亏你想得出来！九节剑炼化了几10万两真金白银，就开了这么个门可罗雀的天兵阁。这铁云国已经无工匠能锻造铁器，正好用上九节剑炼化兵器的能力。天兵阁定能助铁云恢复实力。九节剑内藏乾坤，奥妙无穷。等你日后领悟到开启九节空间的能力，便可随心所欲，容纳万物。九节空间，前世我居然未能领悟。哼，你小子前世非要修炼那无情剑道，九节剑的奥妙，你错过的还多着呢。九节剑的碎片也在城里，我已经感受到了。不错，第2节碎片就在流翠湖。这天兵阁已立，铁补天就会闻讯而至，师姐想必也快见到了。好书啊！不死医术，不愧是杜世清的一生心血。这下3天也有如此多的神兵利器。客官，小店已经打烊了。
你是这的老板？在下楚阳，敢问兄台可有看上的趁手兵器？你既然挂着天兵阁的招牌，且看我这柄剑如何？它是黑龙剑，这剑身重，却形制不改，生能破空，真是把好剑。这恐怕不是此世之物。兄台，你识得此物？此等上乘兵器，还请您收好。兄台，我想当剑于你。当剑？不错，实不相瞒，我沦落至此，盘缠用剑。此物虽有人高价愿收，他们却只当是把玩之物。我若是卖给这些人，简直是辱没此剑，和我孤独行。孤独行？当年中3天的传奇人物，还未成年就修成剑士，33岁已是9品剑王，是古往今来冲击剑帝最年轻的人。当年叱咤风云的腾龙剑王，竟在落魄时被我遇到，这可真是苍天给我送来的得力助手。要不要痛快些？英雄虽末路，你也不应该随意的处置这心爱之物。这剑我不要。也罢，告辞。剑我不要，我要你的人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想邀你入伙。入伙？我这天兵阁也才开张，正缺人打理。可我一介武夫，顾兄有难处，我楚阳不能坐视不管。君子不乘人之危，夺人所好，见你留着。我楚阳诚心邀你，顾兄还要再考虑一下吗？要是楚兄真的不嫌弃在下，在下愿与楚兄一起打造这天兵阁。顾兄不必客气，你我都是爱剑之人。来，我们把酒言欢。顾兄，此行为何弄得这般狼狈？我是逃出来的。哦，我师承中3天顾家，苦心修炼，期间与顾家小姐顾妙龄互生好感。小姐为助我提升，竟然给了我云霄紫灵芝。那是顾家引以为傲的上等之宝。不错，此物是大长老冲击武皇，冲进上3天的必备之物，也是奠定顾家无上霸业的唯一希望。小姐却教育于我，断送了家族数10年的准备。唉，却是爱之深，责之切。义父盛怒之下，将小姐囚禁。我为了不再连累小妙姐，就离开了顾家，离开了中3天。你就安心住下，专心修炼，早晚能救顾小姐出来。侵入骨髓，药石难解，即便是神医杜世清，也没办法了吗？禀太子，那位少年找到了。哦，天兵阁，很大的口气嘛。
太子当久了，都忘记自己是女孩子了。来生意了。你是这天兵阁的掌柜？嗯。在下楚阳，姑娘有何吩咐？来看看这天兵是否名副其实啊？天兵阁做买卖是有规矩的，不把神兵利器卖给凡夫俗子。那我就真想见识一下。这女子也能如此轻松地驾驭这把剑，言谈举止更是毫不胆怯。喏，果真传言不假，天兵阁果然有宝。什么价钱？便宜得很，10万两黄金。或者用空灵紫芝、七星白玉兰之类的天灵地宝来交换。哦，只怕回避！天为王爷铁龙城巡视至此。王爷，多谢。大胆狂徒，见了王爷，安敢手持利刃？果然好剑，在下楚阳。我这小小兵器铺，为何引得王爷大驾光临？这些刀剑我很喜欢，不知王爷门口的对联可看懂了？哼，我自然不是用金银买，用你的命买。这价格够吗？王爷开的哪里的玩笑？兄弟，这几个草包不劳烦你。狂徒，凭什么如此嚣张？这样够吗？好小子，行刺不成。没想到小女子逛街，竟遇到如此精彩的场面，真是吓死人了。你，我说掌柜的，有话好好说，和气生财。啊，姑娘说的对，和气生财。楚阳当然不敢冒犯铁云第一悍将，刚刚晚辈只是冲动了。你们都出去，把守大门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是。小家伙，你可知道，若不是我下令禁严你的店铺，你这家店连你这个人，早已经化作灰飞了。为何？为了天兵二字。堂而皇之在铁云国第一街道竖起这样的招牌，这恐怕不是卖兵器，而是来寻找事端的吧？兵器质量乃是铁云国最大的痛，单只是天兵这2个字，就已经触动了铁云最为敏感的一根神经。你有何居心？我铁云与大赵征战多年，大赵不择手段，暗地杀害我铁云铁将。纵使我铁云空有富足的矿山，却因工匠缺失，无法锻造神兵利器。铁将军真是目光如炬，正因铁云缺少兵器，在下碰巧会些锻造之术，故而开设这天兵阁。我看你像是大赵派来的奸细。我若真是第5轻柔的属下，岂能如此的明目张胆？再者，这天下
不能让大赵第五轻柔这种不讲道理、滥杀无辜的人来掌控。我来铁云，也是想和大赵抗衡一番。哦，你愿投身铁云？不错。不过现在铁云想要击败大赵，从各方面条件来说，基本是一种妄想，绝对不可能成功。从何说起？第一点，大赵强而铁云弱。大赵兵雄势大，带甲之士足600万，更不用提下3天10大名将，第2到第7皆在大赵。第二点，大赵军政实权都归于宰相第五轻柔之手，可谓一人之下。而铁云国一国两军，太子虽有雄心壮志，执行力却远逊大赵。其三，大赵的情报能力完胜铁云，这就是第五轻柔的厉害之处。他麾下直属的金马骑士堂，你知道金马骑士堂？第五轻柔对金马骑士堂尤为看重。按国力，大赵早就可以轻易灭掉铁云。这第五轻柔还有天下各门派势力带出，他只想分离各派势力，到最后兵不血刃。这天下之事，你个小子倒是看得透彻。既然天兵阁没有奸细，我军务繁忙，改日再听你的雄才大略。王爷，你看我这天兵阁，照常营业。王爷慢走。啊，姑娘，兵器还买吗？我是真想买，改日避些重金登门。他们认识？依我看，那个姑娘，她兴许很讨王爷喜欢。楚兄，我今日才知，你竟如此胸怀韬略，佩服。我不过是侥幸靠前世的记忆应对罢了。你怎么孤身一人出来？我对这人很感兴趣，想亲眼看看。方才他对天下局势分析的透彻，句句戳中要害。慢走啊！此人颇具雄才，只是来路不明，还需要再考察一番。当下铁云局势不稳，太子你身负重任，请务必小心。我自有分寸。顾兄，又在想烦心事了。一想起小妙姐还被关押在囚笼洞中，我就寝食难安。我虽已有剑士修为，但顾家高手如云，何时才能将她救出来？同是为情所困的天涯沦落人，不如我助他一臂之力吧。兄弟何苦忧愁？我送你一套可以迅速提升的剑诀。狂钻剑诀。这剑诀是我上一世偶然从风心剑王的埋骨之处所得，应该可助他快速提升修为。以我分我，勇夺阎罗，实为狂剑，屠戮。你先别心急，此剑诀能助你飞升，但剑走偏锋，不疯魔不成活。你只可循序渐进，修炼太快，反而会被剑诀所迷，陷入疯狂。这么贵重的剑诀赠我，我孤独行，真兄弟休要客气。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的知己兄弟。从今往后，我也就再也不是独行了。那你不如改个名字，就叫顾双。何人？吴师姐，快请进。楚阳，果然是你。
临行前，掌门特地嘱咐我，一到铁云便寻机去拜访你。未曾想，却被师姐找来了。是太子让我请你到府上一叙。啊？铁补天消息很快嘛，放着那么多仆人不用，还辛苦师姐一趟。太子这个时间邀你进府，也是不想有外人知道。兄弟，我去就回。这儿，劳烦你招呼。放心。楚先生大驾光临，补天甚为感激。太子殿下，楚阳等你多时了。哼，楚先生可真会说笑，明明是吾等你，被你说的我倒像客人。请。铁龙城将军曾对您赞誉有加，今日特邀少侠府下一叙，想听听您的建议。如今铁云内忧外患，朝堂人才缺失。殿下缺少忠心且能征善战之人吧？哼，不错。楚先生之所以来到铁云，也是想借助铁云的朝堂力量，扳倒第五轻柔吧？太子果然慧眼。这大赵国清剿天下势力，国力强盛，铁云岌岌可危呀。如先生所言。第五轻柔渗透铁云已久，但吾几次肃清，反倒失了人心，导致人才尽失。对内的奸细清剿，问题就出在你的补天阁。所以，吾想先借你这江湖人士，替我肃清朝堂内奸。毕竟你足智多谋，对这种事情信手拈来。足智多谋这样的夸奖，我一向是来者不拒的。楚先生倒是风趣啊！铁补天明明是一个男人，为何表露出了女儿态？断然是冰心彻于我神功所致，此功法能观测人心，怪不得让他如此沉稳睿智。既然你没推辞，便是接受了，吾就把你口中差得远的补天阁交予你，希望你早日肃清内奸，好与金马骑士堂殊死较量。如此，我便领命，定不辜负殿下信任。此外，我还想请巫师姐做我帮手。我也好，毕竟你们是同门。另外，我的天兵阁……哦，你既然与我合作，兵器铺还放不下？当下天兵阁地处闹市，太过喧嚣，我入补天阁也不太适合抛头露面。我想搬去流翠湖，这样我就去见锋，咫尺之遥。流翠湖，那里被官宦所占，我都没能力处置。那就交给我吧。补天阁的资料尽在里面。补天阁原有2位阁主，都是我信任之人，我会派人通告。因你并无官职，就担任御座客卿，择日便到任吧。流翠湖，补天阁，楚阳，看你的能力。补天阁才是铁补天给我的测试。太子寥寥数语，竟把大事决定了。治国理政有别于江湖门派，各种势力错综复杂。铁补天一上来就给我出了道难题。师弟，万事开头难，接下来要如何行事？确有万般险阻，楚阳恳请师姐助我一臂之力。师弟何须客气，你尽管吩咐。只是
我怕万一搞砸了，岂不坏了你的计划？好师姐，放轻松，明天你只需……啊！金马骑士堂编制10000余众，补天阁却不足100人，那恐怕大赵奸细早已遍布铁云深居要职，补天阁也一定被渗透了。你一夜没睡？啊，天亮了，正好，我有些事要和顾兄商量。楚兄但讲无妨。我马上要入朝为官，还请你把天兵阁搬到流翠湖去。兄弟，你根筋搭错了，才想要在下3天做官。顾兄误会，楚阳并非贪图功名利禄，而是为了实现你我的远大志向。此话怎讲？你可知，我开这天兵阁，并非只为神兵利器。自3天始创，9中天就只有一条治理：强者为尊。你我兄弟，若想在乱世安身立命，就必须有自己的势力。更直白些，如果要救小妙姐，只凭你我2人是远远不够的。没错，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，这就是我创办天兵阁的根本。顾兄你，便是天兵阁的第一神兵。终有一日，我们要冲到上3天去。要怎么干？你尽管吩咐。流翠湖。好，我这就把天兵阁搬到流翠湖。上一世叱咤风云的腾龙剑王，竟然这么单纯。哎，这银票你带着，用得到。流翠湖可是达官显贵住的地方，切记要牢牢站住湖心岛。何须多言，只不过是小事一桩。今天来的都挺早啊。哎呀，我昨天酒都还没醒呢。新来的玉座客卿架子不小，等得老夫腰疼。老成，玉座乃是太子的位置啊，地位可是要在阁主之上。平白多了个顶头上司，怕不是？你想的太多了。你我2人执掌补天阁多年，好应付。哎，老成啊，老成，真是一点危机感都没有。玉座到。您就是新来的玉座吗？在下副阁主陈雨桐。哦，
鄙人补天阁阁主，兵破刀尊，称子昂。我奉补天太子之命，前来就任。因自幼面有恶疾，故而遮挡，还望各位多多担待。不敢不敢。这位姑娘是？这位姑娘和我一样，都是为太子殿下分忧的。啊，二位大人一路风尘仆仆，先喝杯茶水解解乏吧。哎，喝茶都见晚，把兄弟们都叫来，上酒。那请御座移步厅内，补天阁上下已经恭候多时了。都来了，这什么事儿啊？不知道啊。都安静点儿。别吵了。出谋不才，日后还请兄弟们多多帮衬。久闻程大人威名，初次见面，晚辈敬你。不敢当。陈大人办事缜密，若晚辈有什么疑惑之处，还要请教。御座哪里的话？这娃娃是个愣头青，没成想拉客套搞关系还挺活络。嗯。哎，这位好汉，莫不是大名鼎鼎的刘祖光？大人，您识得小人？听闻好汉与敌缠斗伤了眼睛，我因眼罩故而识你。来。这前世修炼的幽冥大法，虽无法发挥全部，测此人经脉，倒是绰绰有余。岁得好，岁岁平安。赶紧打扫一下，免得扎伤御座。打扫下好。补天阁确实需要打扫了。我再说的明白些，补天阁要除奸。你说补天阁里有内奸？御座大人，不要乱讲玩笑话。补天阁并非他处，人员可是经过层层筛选的。是啊，这……刘祖光，你的眼睛怎么回事？禀御座，我的眼睛是被……刘祖光，武师3品，皖南孙家外姓弟子，尤善使用暗器。既然楚御座了解，为何还戏弄属下？瞒得过别人，却瞒不过我。你的眼伤是假的。3年前，我被清泉县的平武营一拳毁了左眼，此事众人皆知。眼疾怕只是表象吧？你善用暗器，左3右7，配合独门心法，脱手回旋而出，是也不是？不错。左轻右重能让敌人防不胜防，但对自己要求也高。而你瞎的是左眼，但你的暗器手法
却还是左3右7，很是精准。这是为何？我一时疏忽，左眼被废，才刻苦修炼右眼，有什么问题？外相虽损，可里面呢？我已测你体内经脉，丝毫未损。若如你所说是全伤，理应眼眶爆裂，经脉俱损。刘祖光，哼，刘孝成，你对自己挺狠啊！你为做卧底，用苦肉计引人同情，进而获得信任。可你却没想到，在我面前，任何伪装都是不存在的。小娃娃，你很厉害。想不到我刘孝成自毁一目，潜伏3年，居然被你只一面就看了出来。你竟是叛徒？难道在城阳郡的刺杀，原都是你泄的密？我剁了你！慢，留活口。哼，不劳二位。虽然揭穿了我，但休想从我这里问出什么。竟然服毒，畏罪自绝！给我查，这个刘孝成是什么人？老夫要灭他九族！为他做保的是皖南孙家，皖南孙家当拔除。御座高见。诸位，大赵在这里安排的眼线可不少啊！当然，现在已经少了一个。属下失职，他是假象，我们是真相。二位大人，大赵的地务轻柔手段很多，诸位的前途和性命，还是要自己好好把握。太子既已命我为御座客卿，我就要让这里重振旗鼓。老陈呐，咱的好日子是到头了。这楚玉座不简单，笑里藏刀，扮猪吃老虎，在谈笑之间找出奸细。下令拔除孙家，更是冷酷，眼都不眨，简直和阎王判案一样。还有，那姑娘一言不发，一看就是狠角色。唉。刘祖光在我手下任职3年，他不会向太子殿下告发吧？两位大人，你们这是在帮楚某出谋划策吗？我们正在商量，要怎么给御座分忧呢？想要为楚某分忧很简单。少说，多做，趁早把补天阁给我打扫干净。属下知罪。知罪。铁补天太子特别叮嘱，2位阁主绝对忠诚，2位要与我一心，早日肃清内奸，重振补天阁。功劳，我自会向太子表明。我这就带人彻查奸细。只是。属下才疏学浅，不知如何鉴别奸细。我自有妙计，你2人只需依计。楚
阳，你怎么能如此冷静啊？刚才我好紧张，生怕坏了你的大计划。多亏师姐一言不发，才镇住了那帮家伙。没想到很有演戏天赋。哦，我想不明白，你是如何断定出刘祖光的眼上有甲？我发现这瞎了左眼的刘祖光，竟师承皖南孙家，而孙家暗器向来只用左眼瞄准，此中定有隐情。爹爹果然没有看错你。还请师姐在这儿照看着，我得寻个清静地方，继续推敲谁是奸细了。你不能把我一个人留在这儿，我应付不来的。师姐，你肯定行，就是身形小了些，要劳烦师姐坐镇御座那把椅子了。楚阳，你想干嘛？这御座可擒，若把我们逼得太急，不如一起行动，弄他个鱼死网破。总不能这样坐以待毙啊！可他仅凭武学原理便揪出独眼龙，只怕武功修为也不低呀。大人，您说我们该怎么办？下3天有这种习武的好地方。落下擂台者，出！还有想上来较量的吗？我从不杀生。保证给你留一口活气。有没有上去啊？在北八野，今天已经是8连胜了。有信心的武者，不妨上来一试。有热闹看了，还是个蒙面的。对呀，热闹看了。有挑战者出现了。你这身行头挺糊弄人的呀。蛮力而已。惊鸿饮血步可以克他的力量。速度，我也有。这家伙不但力量惊人，速度也奇快。八爷，八爷！落入台下者输，在北八野9连胜。下次万万不能如此境地。
知道。3天期限已到，你们的同僚手下呢？怎么没来？来不了了，被狱座抓到又不肯自首的叛徒，昨夜已被老夫给咔嚓。还有些叛徒藏得很深呢，心怀侥幸，对大赵忠心的很。我说的没错吧，孟有德？于座，您刚到任，有些事还不了解。老夫一直对铁云忠心耿耿，怎么会是叛徒呢？于座，老孟为人我清楚，多次执行危险任务，都是死里逃生啊。听见没有？有些话可不能乱讲，容易伤了忠良的心。你与叛徒刘祖光多次在大赵一同执行任务，他想杀你易如反掌，你如何能全身而退？我逃出升天，靠的是敢打敢拼。你这小人，这何德何能，得到了太子的宠幸？老夫替天行道，杀了你这佞臣！玉座小心！放肆！玉座面前不得无礼！老孟，这家伙居然是武宗修为！哎，孟兄别冲动，俗话讲，身正不怕影子斜。都别过来，不然老夫死也拉一个垫背的。我本以为你们都是硬骨头，现在却如此这般狗急跳墙。吏部相爷手下没有怕死的。哦，你这是承认了是吧？认了。你小子能叫我如何？程大人，救我！挟人而进，你们分明是同伙，拿下！多亏楚玉座处变不惊，让叛徒分神，我才有机会出手。玉座，您怎知那二人是一伙的呀？哼，一个刻意隐藏自己的功力，一个乍一下自己就认了，太拙劣。抬下去。玉座英明，我有眼不识叛徒。别急着请罪，正事还没完呢。这些年来，因为奸细出卖，众多铁云的将士化作阴魂，让人痛心疾首。两国交战，各为其主。若是大赵人被我抓到，我只杀他一人；但身为铁云人，竟也吃里扒外，我恨不得要灭他九族。自首之人已被登记在册。诸位说，应不应该处以严刑？应该。
第五轻柔向来喜欢以家人亲朋要挟人，诸位还有动摇之心的，我便再给一次机会。想继续干的，我既往不咎；想退出的，只要不再作恶，我也放你们条生路。欲作神明大义，我等必将为马首是瞻。还有，为了防止奸细渗透，补天阁的组织结构也是时候动一动了。端上来。从今往后，补天阁分为3堂，我自领一堂，取名为铁穴，意为铁云之穴，掌管刑罚。2堂名为烈穴，铁云之烈穴是整个补天阁重中之重，随时准备出最危险的任务。堂主之职，非资历深厚、武功超群的程大人不能担此大任。老夫必将竭尽全力。第3堂就命名为天机，负责情报收集工作。我看就交给工作心思缜密的陈大人负责吧。属下领命。铁云的将来都要仰仗我们的补天阁。铁云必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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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给我认真练啊！丢人现眼。程堂主，练得不够。玉座，请指点。补天阁不是普通军队，摆样子没用。最重要的是提升修为，要以修为带动武艺。从今以后，停滞不前者，训练量加倍。诸位从前疏于训练，突然加练，肯定多有怨言。为赏罚分明，凡晋升1品者，赏黄金100两。100两。我知道，诸位不信，以为我楚某在说大话。我以玉座身份担保，绝无戏言。玉座豪爽。2位堂主，我说的不光是他们，你们也是。品级不升，会被降职的。练，一起练，练到天黑。太子殿下，昨日王大人向我哭诉抱怨，说是被人欺负了。接着讲。一个直眉愣眼的汉子，自称奉命接收刘翠湖，不由分说便暴打了他的家丁一顿。王大人经营多日的庄园也被夺去了。刘翠湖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唐大人，依你看，此事要如何处理呀？这王大人私吞了国君安置灾民的地方，现在被非朝中的收缴，确实会给予别人口实。给张官文吧。两国开战，我本无心处理此等杂事。既然王大人自己找你诉苦，那便明日张榜，说是我的意思。刘翠湖任由天兵阁使用。天兵阁。明白，属下告退。禀告楚玉座，
玉座房间如此暗淡，属下这就送上好的红烛。玉座交代的资料，属下整理好了。三个堂口夜以继日拼命训练，随时等待玉座。怪属下多嘴，属下告退。楚玉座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别猜错了。他杀气很重，我哪敢多问呢？师姐，你的演技越发精湛。楚阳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好担心会露馅啊！师姐别担心，我分身乏术，这里要由你帮我盯着，这套行头正合适你。啊，以后还要演？爹爹只说让我配合你，没想到有这么难。程子昂没有什么过人本领，却能担任阁主，铁补天必然极为信任他。我们的一举一动，想必他都会报给铁补天。这里还有些情况没有摸清楚，继续保持神秘。啊，对了，你何时修的控火之术烧的那个名册？江湖手段而已，磷脂涂在册子上，稍加摩擦，便会起火。爹爹果然没有看错你。哦，还有一件事。若你无聊，翻翻这个。俸禄不归我们管吧？这里能找出些有用的东西。莫非店里遭了毛贼？楚兄，你可来了，走，去个好地方。你这是要带我去哪儿？这流翠湖？这达官显贵霸占的地方，他们就轻易搬走了？没出乱子吧？我向来讲道理，态度好的，我都客客气气赔了银两。就有个王大人不配合，我就惩治了一下他们，让他们下去冷静了一下。这里我们也就暂借一用，以后还给铁云百姓，也是个游乐的好来处。楚兄还为铁云百姓着想，独行佩服。这庄园倒真气派，怪不得那王大人舍不得走，走的时候哭哭啼啼的。我已经感受到剑锋了，就在湖底深处。据剑锋咫尺之遥，我已能感受到熟悉的气息。这种感觉妙不可言。天道无情，万物皆毁；天道有情，万物皆生。楚兄，今晚让我们……啊，酒都备好了，他却这么淡定在湖边打坐。楚阳赠我西施剑诀，
应该很懂功夫，还不知道啊？楚阳居然只有53品。他谈论剑道时，俨然一个武学高手，怎可能只有53品？居然升了1品级，居然这样不动声色地升了1级。天地灵气汇聚，就是最佳提升的时机。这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已经是56品了，从没听说过有人能在一炷香的时间连升数个品级。这种感觉妙不可言。恭喜你，终于领悟了一次天地之力。天地之力，上一世我不曾听过这种说法。你上一世被仇恨执念冲昏了头脑，只知杀戮，自然感悟不到天地万物所蕴含的无穷力量。感觉身体像水一样，充满力量，却又不可名状。水的力量千变万化，你领悟到的是水流之力，运用得当能以柔克刚，爆发出怒海咆哮的效果。你干嘛？你怎么做到的？短短时间，居然能连升数品。我感受到天地美景，不知不觉就入定了。入定？快教教我！这修炼提升在乎一心，这流翠湖也可能是我的机缘之地。机缘之地？楚兄，想不到这下3天，也有能感悟天地之力之处。这里已经安置妥当，我想暂别，出去历练一番。前一世，腾龙剑王顾都行大名鼎鼎，这时我楚阳绝不能把他耽误了，该支持他放手一搏。好，你就放心去历练，寻找自己的机缘。你是天兵阁第1神兵，我就等你历练回来。来，哈哈哈哈哈！八爷太猛了，那可不能连上那么多高手呢。八爷厉害！再没人敢上的话，这盘金锭就是八爷的喽。
哇！要不你上去试试？哎呀，别介，咱就赢点小钱，看个热闹得了。哎，快看，又有人上场了！又有比试可看了。是呀。这小子看着眼熟。又是你，八爷。不介意的话，我还想和你较量一次。哎，上次被揍跑那小子，哎呀，这下有热闹看了啊！还真是啊。流星武馆是个开放的场子，只要愿意，想被揍多少次都可以。爷，别闹出人命，收拾擂台怪麻烦的。上次你溜得快，这次你躺下会更快。这才几日，这小子居然能有如此提升！什么旁门左道，湿哒哒的！让你见识见识我的真本事，一力破万法！八爷认真了。居然输给这小子！八爷竟然都输了。挑战者水行克刚，这是武馆开赛以来最精彩的一场比赛。给。楚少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柔水之力，似潺潺溪水，能以柔克刚，真是克敌制胜的奥妙武技。切，我都懒得唠叨了。上一世修炼是多么的不得要领。喂，可别打败个下三任的门外汉，就飘飘然啊！放心吧，我自有分寸。
这都日上三竿了，楚阳还没来，让我在这替他遮掩，真怕穿帮了。楚玉佐，属下有要事禀报。楚，你能不能别吓我了？啊，我穿着这身衣服，还要面对补天阁的人，都已经很紧张了。师姐，这行头挺适合你的。我这样装扮在这儿替你发号施令，还要多久啊？我真怕演不下去了。师姐，刚才见你威严之势，一直装扮下去也是可以的。师姐，犒劳你的。太子殿下，补天阁2位大人有事来报。好。2位阁主，今天来有什么事？回太子，不瞒您说，我们俩已经不是阁主了。哦。这楚玉座将补天阁划为3堂，我俩现为2堂堂主。堂主好，堂主好办事。补天阁3个堂口缜密配合，已经查明多位大招内奸，都是楚玉座，判断正确。哦，楚玉座在忙些什么？楚玉座整天神龙见首不见尾，我们都叫他楚阎王。他身边那位姑娘也阴森森的，平日少言寡语，就和送勾魂令的罗刹女一样。现在3堂人心齐聚，楚玉座还专门指点将士功法，大家都有提升。哎，对，修为是没少提升，但没日没夜的操练，属下腰伤都复发了。程大人，看来你对刻苦操练颇有怨言啊。哎呦，我是说，老程啊，我看你就别练腰了，打明起还是好好练练嘴皮子吧。啊。楚阳，这是之前你让我查阅的俸禄典籍，你看这几处都有问题。师姐，你现在知道了吧？那些俸禄与开销不符的，都是清查的对象。这样看来，铁云的内奸应该可以全部清除了吧？师姐，你太乐观了。这些只不过是小鱼小虾。你是说还有大鱼？没错，还有隐藏很深的关键人物。而近日所做，无非是逼迫他露出马脚。这样看来，我还要再仔细核查下这俸禄典籍。相爷，有铁云密报。相爷，没想到这个楚阎王，竟轻而易举把我布局多年的情报瓦解。相爷，不能再放任下去了。好久没出现过这样的对手了。尹无法，属下在。即刻前往铁云，保护1号，趁机干掉楚阎王，执行斩颜计划。是。
清理了补天阁，修炼提升能去流星武馆，一切还算顺利。太子公告。刘翠湖收归补天阁使用。如此一来，拿回剑锋也只是时间问题。拦住他！去啊！闪开！都给我闪开！去啊！小心！去啊！什么人敢在铁云太子府造次？王图，擅闯铁云，还不下马受降！他修为颇高，并不像下3天的人。我只身一都是擒在太子府上，叫他们出来！我要救人。哼！铁云太子是你随便能见的吗？拿下！是。小姐治病的人都得死。身上有伤，还能做到手法有形，操控自如。带我去见杜世清。要不然，我剐了你！这种事，杀了我也做不了主。耽误我救人，不光你死，信不信我让你们整个铁云城毙命？前辈且慢，我见你只为救人，并无杀心，我可以带你去见杜世清。不知贵友是受了伤还是患了病？非得要杜先生亲自出场。是伤，也是病。若是一般的医者可以解决，我也不会千里迢迢的赶来铁云城。亲我？你是谁？如何认得我家小姐？前辈，交给我，我以性命担保，小姐必能得到杜神医的医治。
若有不轨，拼上性命也必诛杀你。补天阁办案，不得阻拦。是太子的人。这天阁机要，当我者死！我要和你一起进去。前辈，跟紧了。殿下，出了什么事？你们都出去。是。惊扰殿下，情况紧急，恳请殿下务必请杜氏卿医治我。我的朋友，他是我的命。人命关天，随我来。太子大恩，楚阳日后再谢。杜神医，杜老。殿下，小兄弟，怎么是你？老高，快救人！请杜先生救人！快随我来。楚元王，难得逢敌手，对局到首钢。嘿，大力弹其气。楚阳，等着我在珠峰大比帅气表现吧。很多年以后，我经常会想到那天完全被情感支配的鲁莽行为，和上一世忍心绝情的选择完全相反。楚阳，看样子那女孩就是你的软肋啊！人不能2次踏入同一条河流，既然已经重生，就不会让遗憾再发生。我楚阳发誓，要再收覆水，破镜重圆。